今天粉丝要来咱家了，点名要吃嫂子炖的大骨头，起早抢点大马骨头，回家炖上。小娘啊，快起来吧，收拾收拾。你给那喊啥呀？吓我一跳啊！哎呦我的妈，花多少钱买那些大骨头啊？你快去收拾收拾去吧，今儿粉丝一会儿来吃饭。咋的？你咋不早告诉我一声？我进屋拾掇拾掇。金黄的大苞米，有点亮，屋里咱有小火炕，包你暖洋洋。房前的压水井，门头的酸菜缸，三养的鸡鸭鹅，圈养的牛和羊啊。屋里的电视机，放着的小品网啊，老河春风吹满地，人家的小天堂啊。买点新鲜马骨头太不容易了，今天苗嫂给他清炖上。客气大锅子再狠上2块糖啊，沏一壶小水。哎呀，这点雨下的凉快多了。屋里屋外忙，好家常啊，长的铁锅炖大鹅，还有酸娘娘，我这白衬衫你给我勾哪儿了？哎呦，这我家老蔫都多岁了，不用穿白衬衫。那你看我王老蔫到啥钱都拿得出手。苗嫂今儿再包一个驴肉大蒸饺。正好啊。房前的压水井，门头的酸菜缸，三养的鸡鸭鹅，圈养的牛和羊啊。屋里的电视机，放着的小品网啊，人家的小天堂啊。哎，大哥，大个儿啊，快去上你爷家把那领带给咱拿来。那啥场合还得用你首付带领带呀？啥场合你就别管了，麻溜的吧。啊，那我回家看看吧，我找找。好嘞。领带给你，你还能给我拿回来？今儿饭菜那得成硬了，我得赶紧去。家短别扯西家长啊，聊一聊发家致富，一起奔小康啊！奔小康，快来东北老家常啊！喝几把大瓜子，再狠上2块糖啊！沏一壶小茶，吃了多少有点烫啊！家里那口在厨房，屋里屋外忙，快来东北老家常啊！长的铁锅炖大鹅，还有酸菜炖血肠啊！酒桌别提东家短，别扯西家长啊！聊一聊发家致富，一起奔小康啊！朴实的篱笆院，温暖的红砖房，金黄的大苞米，四处的红高粱。都说东北的冬天呐，小风有点凉啊。屋里咱有小火炕，房前的压水井，门头的酸菜。哎呀，快点的！哎呀，大哥大嫂，哎呀，我终于见着活着了！这大胖丫头正好，快进屋了，马上好饭了。哎呀，快哎呀，嫂子这太丰盛了！快坐点，坐点，坐点。塞，哇塞，太丰盛了！来，您坐吧，嫂子去舀去啊。快点的。大哥，大哥，那人呢？也来钱了。这老黑面包啊！这大面包这不得3蒜呐？大哥，哎呀妈，这大呼小的，你喊啥呀？你粉丝来了？谁？男的女的？哎呀，快进屋吧，马上好饭了。大鹅还有酸菜炖血肠啊！酒桌别提东家短，别扯西家长啊！聊一聊发家致富，一起奔饺子吃光了。饺子来了，快点！哇！别客气，还有一锅呢啊！看着就是呀！我先吃一个。是。来吧，大老远来的，长一口来。来，太丰盛了，这。快给，好。哇塞！来，
太热情了，嫂子。哎呀，自己家别客气啊。哇塞，嫂不用你嫂，我个人来行。你好，美女。我叫大个，我坐飞机。你嫂子整这玩意儿一绝啊，多吃点啊，生块。好吃，特别好吃。我他妈都吃没了。自己家多吃点。嫂子，你这个汁儿调的太好了，我一会儿能打包带走吗？哎呀，一会儿嫂子你心多点拿着。这个饺子蘸这个酱也好吃。吃，这是我吃过最好吃的饺子。乐吃嫂子给你做好。太好吃了。这饭走，您姐也都吃。太好吃了，哎呀，太棒了！真的太好这个吃了。酱配上一绝，你知道吗？这个酱没见过。快点来，来吃点。哎呀呀，谢谢嫂子，谢谢嫂子。哎呀，你俩是大小伙子，吃的多，别不好意思。太丰盛了，这个。吃。这块够大。来呗，大伙儿整一口吧！欢迎来到老蔫家。大哥手够。我必须再来个饺子，天上的老肉，地下的驴肉，这就太棒了！老妹儿，来嫂子家了，知不知道嫂子家口号？生活有滋有味儿，饭菜必须到位，有趣。给嫂子点点关注。